相信，相信你对阮讲过的话，当作生命，当作海誓，对你的爱，一天比一天多。将在我开心的等待，也到天荒中地陪。阮愿相信，不相信接到你一张批，一字一句严重地伤人的话，写到遐尼干脆。彩色的人生好亲像，晴天打乌云变乌白。伊说是爱你爱到超过，失去失去控制，爱到最后阮已经无路好退。原来爱情是深刻无底，一时的快乐价值偌济。是爱你爱到超过，失去失去控制，听我唱来全情配。是路的花有风有经过，花蕊盛开更加美丽。一切是爱你爱到超过，失去失去控制，爱到最后阮已经无路好退。原来爱情是深的无底，一时的快乐价值偌多。是爱你爱到超过，失去失去控制，听我唱来全情配。失落的花，风风有经过，花蕊盛开，更加美丽。孟显今天有那种带领那个弟弟再次上台那种感觉，你知道吗？就以前是他跟昭伟嘛，现在是跟东林，就是今天有这种一个回忆杀的感觉啊。孟显跟东林，哎、欸，每次看你们表演就是很开心啊。然后孟显，我记得有一次你在台上问我说：“我唱歌好听不？”我一直不知道要哪引呢。其实你不是唱歌不好听，是大家就爱听你唱歌的，应该是爱安尼讲。你不可能讲咱唱一定亚洲五位郎，可是你，我觉得你带来的效果是很少人可以取代的。好，就是说大家看到你高兴的那个你受欢迎的程度，我觉得你就是你整个人散发出来的那个舞台的效果跟感觉，就是大概就爱看的。我觉得这是你成功的地方。好，那也是。也很庆幸说在红人榜这个舞台上面跟你有，就是 让你有这个机会，那个从这边开始，那我们也真的觉得很荣幸啊。就是看到你今天这么成功，大家都觉得很替你开心。好，那真的也是谢谢美人姐给我们这个机会，对不对？好，然后东林呢，公瑾讲我啦等推都得力，我马北林呢，真的是你就从这个五岁六岁就来这哦，我真正叫你就跟拢老去。那我真的看到我们今天哇，长得这么，你看这个这应该安娜讲那个这么俊秀的一个少年，对，在我们面前真的是很不，觉得很不容易。而且你跳舞真的也不错哦，我觉得你刚跟孟显哥哥在尬舞那一段，我觉得很精彩，非常精彩，希望美人姐会喜欢啦。好，谢谢老师。